这大公鸡是今年嘛，因为今年大吉大利，给你们带来福气，所以说我们家大公鸡特别多，人民也特别的喜欢，卖的特别火。来个小瓶一插就行。是是是。 这是什么呀？你们是来旅游的还是？你们是来旅游的还是？小吃特别多，哎，咱本地天津的什么坚果子啊，十八街麻花啊，还有咱小我们小时候的拔糖啊，什么面茶。